大家好，两个炸弹与媳妇终于睡着了，是我 me time 的时候了。哇，终于有你自己私人时间了。对，今天我是特别兴奋的，因为我要开箱 Disney Plus。Oh my god！ 也觉得我声音很柔软，很小声，我怕吵醒两个人。我们兴奋也不能太兴奋。对，其实我心里是很澎湃的，你要相信我。我们做个深夜开箱。对，深夜开箱真的很深夜，我好累，我是想睡觉了。好，Go，我等不及了。OK， 来，我们开啊。OK， 我们到那个 Disney Plus。首先，我们按进去。其实我们就想看一下 Disney Plus 到底有什么东西好看。今天是2月23号，是新加坡第一天有 Disney Plus 的日子。相信很多人都签了吧？Daily Life， 一个 Thanos 的样子在那边。我会看到他什么是 Thanos。好啊。好像很多东西看见了喂。有 Disney 啦，有 Pixar、Marvel、Star Wars、National Geographic， 还有 Star 应该是 Sport 来的。不只是 Sport， 也有 Movie 的。是吗 Series 也是有，对。OK， 我们一个个看吧。我们先看那个 Disney 吧。其实它下面有 Star Highlight， 就是他们的那种推荐给你的。哇，好像很爽这样。其实奶爸，你对 Disney 的概念是什么？我就童话咯，就是那卡通。都有我们一直在戏院里面看的那种卡通对呀，而且有一些就是我们小时候会看的，就是这些都是小时候。对Lion King 啊，小时候会看的。有那个大隻佬。对，这个大隻佬 game 的。对。我们有迷上拉下去看一下。Edition 拉下去。Tinkerbell。哇，就是一系列那种童话。木兰都有了。就是蛮新的都有哦。对 ，Beauty and the Beast 我们都没有看到。我觉得 Beauty and the Beast 我们有看到了。对，我们觉得木恩也会很喜欢。对，就是很多这种 musical 也是有啊。其实它就是不只有卡通，连 musical show 都是有。还有这种好像比较经典的cartoon啊，它也是会有哦。很爱，我们以前常会看到的那些呢。它不止那种，这种就是好像以前的旧那种 2D 的感觉，你知道吗？对，很 cute 嘞。拉下去还有90年代的 Throwback， 这种也是有。My God， 这个101中国是我以前小时候度过童年的一个卡通。对。哇，你好厉害哦！我那个我都没有看过。还有这种 original movie 这种啊。对。这种我们就比较少看接触到，但是我们可以尝试一下。就是这种啊，旧的。对。就好像就算你在 YouTube 啊，你在很多个频道，你都很难去找到这种卡通了。找到的也是断断续续。对，就不是 full version 的。而且你看哇，它是好像很高清这样啊，就看下去旧，但是其实它的 quality 就把它提升了，它就把它画质提升的感觉。很多 OK 了，我们看其他那个。我们拉上去。我们看来看去看不完的了。拉上去，放上。我们就随便挑一个木兰吧。木兰啊，卡顿的还是？不是啦，就是刚才那个最新的那个。OK， 好。就是大概看一下它到底是长什么样。哇，有 trailer 有 play 去按吧。其实有 4K Ultra 哦，就是他们那边有写，就好像 Netflix 一样，就是蛮高清。没有。有啦 4K Ultra。怎么你？没有，我不知道，需要选还是什么？我跟你讲了过后，你还去选？没有，我直接放快它了，我不要心机。要讲放快啊？这种吗？下面有一个打快啦。要按 Enter 啊。它的 interface， 它的一些有点跟 Netflix 有点不一样。对，所以我刚才按，我不知道我这样按。
所以也是要习惯。超级高清高的。清耶！其实我有想看有没有 subtitle 啊？有有啊，都会有的。好了，我们跳出去吧。哇，很轻耶，超级轻的。好了，我们再跳出去，再按 SC， 我们就直接再慢慢去看。还有 Pixel 就是那个配色卡顿，就是那个灯吧，对吗？对，就是那个卡顿的。哎，对，你看出来了。哇，我最喜欢的就是 Toy Story 了。哦， Toy Story 就是原来这个 Pixar 是的。under Pixel 对呀的。你不懂咩 Incredible 2。啊，也是 Finding Dory 也 Finding 是 Dory。 Inside Out 我们喜欢看的。对。Ratatouille 也是。哇，我觉得每一样这样子看一轮哦，我们可以看很久哦。对，哇，我感觉这个很像夜戏。是哦，蛮像的。像的。哇，其实很多东西看呢。Cars 的有。哇，我觉得经典不经典的卡通都在里面。对，因为其实我跟奶爸的生活都被这种卡通，尤其是我啦，我最喜欢看卡通了。这些哦，我觉得我会重新再看很多轮，就算木恩不看，我看我都觉得值回票价。因为你常常叫看卡通的，我讲就还好。对，等下最近上映有个叉叉叉电影，我叫他去看哦，他都拒绝我。来，要试试看一个，就拉下去看看吧。我按错了。我们还没有看完，到底里面到底还有什么 Pixel？ 就是到这样子吧。这个比较少。对，这个比较少。你就随便挑一个吧。随便挑一个啊，就挑一个我喜欢的。挑一个比较经典的咯。卡的。可以啊。这个也是有 Ultra 4K， 也是有 5.1， 就是音响里面有 5.1 的，它都可以运作得到。就是那种有扫把 5.1 3.1 的那种。所以我们是不是要买一个扫把呢？我觉得是可以考虑一下。我们拿扫把来看卡顿的，合不合理？因为我觉得过后的有一些电影，我们真的是觉得适合有一个扫把。我觉得他等也许很木恩长大点。高清耶！靚仔，很高兴。OK，来，我们出去。好的。我觉得奶爸其实最向往的，肯定就是Marvelous。对。Oh my god， 好有型啊！很多，好有型啊！就帮你按下去。你要看上面那个。因为上面那个没有了，你刚才你按下去那个就没有了。给我看一下，你要介绍一下到底有什么 Marvel 的电影啊？OK。它 feature 的是有 Captain Marvel 这个是 WandaVision 啊，就是它的电视系列。是的，我们没有看过这个是吗？对呀，因为它是电视系列嘛，你看，它是不是说回他们以后，他们过后的那种婚后的故事啊？OK。反正就是电视剧啊。OK。有 Avenger 我好爱看啊 ，Infinity War， 有 Endgame。对。木恩 end 了你的 game， 你可以 restart 了。OK。曾几何时，我们带木恩去看他人生当中第一套电影，就是 Avenger Endgame。然后呢，木恩是撑了45分钟，他就直接 end 了我的 game， 他直接不看了，他直接在那边讲，Logan 全部都有了。对。哇 ，X-Men 系列都有。我觉得我们会抱着电视机不会放了。OK。我会很疯哦。会很疯。然后再去看 Feature Marvel Cinema 的OK， 这个就是他们的 Marvel 系列。哇 ，Iron Man 系列还有Thor。哇。还有 Phase 1、Phase 2，你看到吗？Phase 1，这个是 Phase 2。它的 Universe。这 Universe 是 Phase 3 and 4。哇，还有这样子分的呢。其实我们以前都有一直重看啊，只是过后如果现在有了高清的话，我们觉得重看也是一个蛮好的享受。对，其实我有你看这个经典的那种，他们蛮经典卡通的片段哦。对，就是这样。不是有那个 Loki 的那个吗？Loki 的应该还没有出。是咩？我看到今年2012年会出啊，但是还没有出的啦。对。因为其实我对那个蛮吸引我的。
我不是12哦，对，2021。其实我那个蛮吸引我一下的嘞。天啊，比起那个WandaVision应该比较吸引多了。对对对对。好，我要去看 Endgame please。哦，sorry，你在做什么？我还不会按。你在干什么？我还不会按。哎，你喜欢等不及了 ，Endgame 啊，该讲了啦。对，就打了，放了他最后一点点的画面来看一下吧。其实很打快哦。好像不，它可以快到很快。对对对，我要看后面就然后打架那边，到最后全部出来打架了啊！对对对，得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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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想點？等等。哦 ，Endgame 了。我真的还不会用。快按了好不好？不好意思。我真的还不会用，不好意思，我真的是第一次开箱了，你们要相信我啊。等这个是 Endgame 是吧？等这个就是 Avenger， 他又开错了。sorry。跳出去先啊！我觉得盲人不 control 买过。你觉得？我觉得你要重新。是啊 ，Endgame 吗？没有，你看清楚你的 controller 才慢慢按，好不好？那种么？对啊 ，Endgame 吗？Start，Enter。Endgame 吗？没有，因为你的手指按的时候哦，总是很大个拇指去按，打快。等下又 end 了我的 game。因为我就在那个 play 那边了。好，这里还不是吧？对呀、你看，我就知道。这里就是了吧？应该吧？还不是啊？哇！但是还不是？我已经被那个烟花而震撼到了。诶，都完了啊？哦，已经完了。对了。回去吧。你看，他都完了啊！刚才这里啊。回去，我不要看他死啊！啊，对，开点声音看一下，他就跟你讲，我就只有那个一个机会。我攻城了。好了，我不要给奶爸看。我今晚不想睡觉了。不可以。好疯哦！一定要睡觉，明天要做工啊。Next Star Wars。我跟奶爸没有这么追了。以前很久以前有看过，只是过后他们最近翻新啊，过后那个 Star Wars 我们就根本就追不上，所以我们就可以趁这个机会哦，去慢慢科普一下我们对 Star Wars 的那种 knowledge。而且最佳是很 Q 哦，还有那他有 Lego 的嘞。Lego Star Wars 的电影，啊，好酷哦！好可爱啊，很可爱啊。就还是有这种电影啊，Darth Vader。这种是旧的，我觉得最经典的就是我们以前第一次看 Star Wars 的时候。就是这个咯，就是这个吗？对。好了，我们跳出去吧。这个我们就不介绍了。National Geographic。这个其实我们也是蛮爱的，虽然 Netflix 他们都有他们的那种这种叫什么纪录片的，这个 Netflix 也是有。对咯。哇。Lost on Everest。觉得真的蛮多，应该都是高清的。对，就我觉得给木文看这些也是不错啊。他应该看不下去吧？有这样的可能性哦，看也是有小孩子的呢 ，Nature for Kids。对。就是给小孩子比较容易明白了解的，然后还有介绍动物的这些。说真的，我这个肉眼看它真的很高清。对，刚才我开那个 Everest 啊，我都觉得它很高清的，你看。对哦。这样子看就知道了。OK， 来，我们来看最后一个 Star。
这个应该是Simpson，就是他们出名的就是 Walking Dead 嘛。Walking Dead 还有Simpson Arita 嘞，Arita 既然是他是 Star 的 Under 60的Kingsman 也是。我的 Gordon Ramsay 你的 Golden Ramsay 是 Under National Geographic 嘛？不是？我懂哦。我看到的是啦。Deadpool 也有，下面Deadpool 有。Terminator 都有哦。我觉得我们的戏看不完啊。Drama 系列，不错。Hitman， 其实就是我们不看他们的 Prison Break， 旧的这种电影系，我们那种电视系列，我们看回去那种回顾以前我们的那种电影，我们觉得是一个蛮不错的选择。对，是真的。那阿妈哥的你最喜欢的位？我们常常唱他的歌。I don't want to close my eyes. I don't want to close my eyes. OK， 我们大概就是开箱到这样子啊。我觉得以后你会常常看到西门吹雪和奶爸黑眼圈很深的。所以你觉得如何？其实我们已经有 Netflix 了，对吗？对。OK， 现在 Disney 是多少钱？你 subscribe 了是多少钱？Disney 呢，如果是每个月呢，是11.98新币。但是如果我一次过签1年12个月，它的价钱是119.98。举个例子，就是说我拿11.98乘10，就等于1年的价钱。相对于省了15%，所以签1年相比较来讲的话，会比较划算。其实它也是一个可以说是蛮值得和廉价的娱乐啦，因为现在也是疫情的关系，我们也是只能待在家。Netflix 呢？Netflix 的价钱呢，如果是 compare Apple to Apple 来讲呢，是19.98一个月哦。比较贵哦。对，为什么我讲 Apple to Apple 的 compare， 就是这个 Disney Plus 其实它是可以拥有 4 screen 同样一起运作。意思代表你有很多个 device， 你有电视机，你有 iPad， 你有什么东西的话，同时间内有4个 screen 你可以同时运作。所以 Netflix 也可以这样 ，Apple 也可以这样子啦。对，但是如果比较起单价来讲呢， Netflix 就是19块多，而这个就是大概12块，相对于比较来讲的话，就差了整8块钱一个月。对，而且这个是如果你签了1年的话呢，它就比较更便宜了咯。其实就代表，举个例子啊，如果我们现在签1年，这个是119.98嘛。Netflix 的价钱是239.76。其实讲到尾了，也是 depends on 你喜欢哪一种，就我觉得各有拥护者啦。对，因为我觉得观众者不一样。Netflix 的主要的用户就在于它有很多独特的电影，有很多广东电影啊，有很多以前旧的系列。也对了哈。周星驰啊，洪金宝那种吴福星啊，僵尸电影啊，都会。僵尸有吗？我忘记了。周星驰那些都会有，只要那种香港戏、台湾戏、赌神最重要，是赌神，还有很多那种韩国电影、日本电影，都有啦。我觉得他的电影是，我都觉得他电影是多样化一点，很多元化，很多不一样系列都有。而我们也不能讲迪士尼呢，它不多元化，但是主要在于它的那种电影或者是卡通系列，全部都属于那种合家都很喜欢、都可以看的那种。其实我们也是从小到大都是被迪士尼洗脑的人啊。说真的啦，所以我们会觉得迪士尼会比较亲近于我们多一点，然后再加上还有比 Netflix 更便宜，所以就觉得好像更加值得的感觉。现在我们又有 Netflix 又有 Disney， 来吧，你的意思是怎样啊？小朋友才做选择，我们就2个都要了。真的吗？对。
反正都晒了，我们就2个都有。OK，我们就是这样子，2个都拥有，我们再看看怎样。不用看怎样啊，反正都签了下去，看什么怎样。好吧。其实如果我可以给个建议你，如果你是拥有 Netflix 的户口呢，我是觉得你是可以签1个月的 Disney Plus 来看一下，到底这个电影，到底这个频道，到底这个平台，到底适不适合你。但是如果你是完全没有任何 Netflix 的户口的话呢，我觉得你自己可以，如果你很喜欢迪士尼的卡通，你家里有小朋友，我觉得你直接可以 Disney Plus Go Ahead 可以签。对，当然而且如果你有 Netflix Plus， 而且你不差那 Disney Plus 的一点点钱的话，我觉得就跟我一样，2个都拥有，那就是最好的选择了。对了 ，OK， 就是这样子啦。我要开始我的电影了。好了，这个影片就会结束啦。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记得订阅、分享、按赞。我们每个礼拜二8点半都会准时上影片哦。还有记得追踪我们的 IG。好了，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喽，拜拜。Still, you're the one who brings out the best in me.